谢谢江晨怡的演出。接下来的曲目是《卡开诺梅诺波妞》。歌词明明就写中文，牙医上的波妞，你干嘛故弄玄虚？中文翻译有很多种呀，像大陆翻译为《悬崖上的金鱼姬》，这就差很多哟。为什么宫崎骏的电影都是动物，又是龙，又是猫，又是金鱼的？别扯了，还是让我们赶快来听听这首活泼美妙的曲子吧。请大家掌声欢迎江晨轩带来的《崖上的波妞》。